了个新工作，去托儿所上班，这可是托好多人说情才办成的事。魏红恼怒于妈妈擅作主张，也不喜欢去照顾小孩子，即使来托儿所上班，也是懒懒散散，毫无工作热情。孩子拉粑粑他不管，孩子哭他不管，全当没有看见。直到被所长一通训斥，才心不甘情不愿地去哄小孩。别人想赖还赖不了了。魏红把小孩摔了以后，托儿所的工作自然也跟着泡汤，家里还出了一大笔钱赔礼道歉，妈妈气得肺快炸了。她有点摸不准女儿究竟是无意的还是故意为之，而短时间内再找工作不现实，只能继续赋闲在家。但这天晾衣服时，天空有飞机飞过，是伞兵在训练。